大家好，我是香蕉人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2016年出厂的 Toyota 4.5代 RAV4 在副驾驶前方的雨刷喷水头快射不出来了，哎呀，真是麻烦啊！还好在正前方驾驶座的喷水头还和年轻小伙子一样强又有力，能射满一半边，勉强还能清洗玻璃，让我前方视野能常保持清洁干净。算我的 RAV4 也9岁了，从一出厂上路我都是使用好事多购买的汽车玻璃清洁液，因为上一台车有使用自来水喷洗玻璃，虽然便宜也能用，但在外停车日晒下不用多久就会被自来水产生的水垢给堵死喷头。有了前车惨痛的经验，这台 RAV4 就全程使用汽车专用玻璃清洁液。过了9年，目前也只有副驾驶那一边塞起来，也算是回本了，是该把它拆下来替换新喷头，来一劳永逸。所以我就到虾皮购物找了一家号称原厂物件，价格也够便宜，一个才台币75元，再把产品图片放大查看一下，也能清楚看到产品标示为日本字啊，那就没问题了。结果下单购买完后，我又再看一下它的产品规格描述，不会吧？这东西出货地是在印尼，没搞错，卖这种价格寄来台湾的运费都比买的东西还贵。最后等了6天，真的是从印尼雅加达出货寄到我手上。目前整体包装真的像原厂包装方式，只是产地变成印尼而不是日本，有点图片标示不实，但才75元，真的没什么好计较的，就当淘宝货，不合用就往垃圾桶里面丢了。可是目前看它的做工也没有粗糙烂制到哪里，看起来品质还不错，也就放心加减用了。那首先是把旧的喷水头拆下来，它的拆解方法也很简单，只要拿一字起子或是敲棒从中间这个缺口插入，用力压，再下拉出喷水头，就可以把它拆下来。连接在上面的水管就要看个人的手劲，只能一点一点慢慢拉掉，分离它们。还真的不太好拆，咬得超紧的，真的要大力才能出奇迹了。OK， 拆下来了。目前从外观看不出有破损的问题，就是老老旧旧的感觉，可能把它通一通清理一下，应该可以再用一阵子。但全新品一个才75元，我们直接换新品省事一点。等一下，我怎么可以直接看到出水口有光线射出？不知大家有没有看到？如果是水道被水垢塞住，不太可能会那么简单直视看穿。我再打灯加强给大家看一下，有没有透射过来的光线还不小呢？这下可好笑了，喷水头应该没有被阻塞，这下白买了。所以出问题的地方会是在管道水路吗？马上再来喷水试一下。没错，这出水量就像你住在顶楼，没有加压马达的助力帮忙，就会很明显出现水压不足的问题。哇，这下更麻烦了，要查这水路就必须把引擎盖上方的隔热板拆下来，而且这块板子上面的固定扣没有特工拆装，硬拆下来这固定扣都会有80%断角机会，所以我又上虾皮买了一包副厂的引擎式隔热板固定扣来预备用，而且价格还不便宜，10颗就要台币119元，都比喷水头贵了许多。那要拆这个固定扣要注意一下方向性，在原厂固定扣上盖有做2个凸点记号，表示你的 Y 型敲棒要在2点下插入，把固定扣的角边慢慢的收回去，就能拆下这固定扣。但说的很简单啦，可是没有特工来处理，拉断机会能高达80%。好，照我先前教学说的，拿出我拆车内装用的 Y 型敲棒，开始拆固定扣。哇，我已经很小心平顺出手拉起，结果还是断了一只扣夹。算了，也都用了9年光阴，会断也是正常吧。那其他的固定扣就照同样方法一个一个拆掉。好，完成。沿着副驾驶边的水管顺藤摸刮，就可以看到一个指挥阀接水头，把水路一分为2，防止水回流到水桶，这样你抽水清洗才不会等太久。感觉会是这个接头坏掉的机会有70%，干脆把左右对调接上测试一下，就能知道好坏了。
好，经过一点时间的对调，再把旧的喷水头装上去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测试了。OK， 开电门喷水测试啊 ，OK 啦，喷射力超强的，真的是这个指挥阀接头坏了，所以我又上虾皮找这个印尼卖家，再买了一个指挥阀接头，这一个更便宜，有原厂包装样式，一个才卖55元。另外从大陆卖家寄出的副厂价格也差不多是这个价位，东西也没差几块钱，所以我还是找这印尼卖家购入。那接上这个指挥阀接头更没有技巧性可言，就是原本它朝什么方向插上替换就可以。上端也有一个三角箭头，只是向右方为出水方向，所以记得这几个重点就不会装错了。好，开始替换吧。好，完成。先来测试一下，免得盖上隔热板喷不出来，又要再拆下板子。好，开始喷水。OK， 完美了。现在副驾驶位的喷水压力强而有力，射好射满，左右两边现在都能准确射在前挡玻璃中间部位。再和先前未替换的前后比较，就有明显差异。从原本副驾驶位的喷水软弱无力感完全改善好。那现在确认替换好，就是把最后一步的隔热板装回去，就大功告成。拿出购买的副厂固定扣，一个一个塞回去就可以。那但是这副厂的固定扣做工不是很好，有许多毛边都没有处理，塞入孔洞时有太大的问题，不是很好推入固定，所以我是拿木棒辅助，再大力敲一下才好把它塞入孔洞。想不到想省一下买个副厂，结果搞死自己，真的得不偿失。好，完成，盖为引擎盖，再来做最后测试。好，走你。OK， 测试都正常，喷射出来啊。那最后来说一下我的心得感想。虽然说这次总花费大约才台币400元，可是我觉得过程中有许多经验值和拆板的苦力活要做，而且还有点小小的折磨人。本来以为只是简单的替换工作，结果到最后是越搞越多的麻烦程序要去处理。我个人觉得，如果你是没什么太大的 DIY 处理能力，建议还是回原厂1000多元花钱处理掉，比较省事省力，所以就看个人取舍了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影片见啦。